周围都还像没睡醒的样子。一大早呢，我们就来到了玉环市的玄门湾国家湿地公园。每天一早呢，公园的工作人员就会去湿地里巡护，因为呢有很多的鸟类栖息在这里。一起去认识一下这些跨越山河大海的旅行者们，走吧。我们和玄门湾国家湿地公园的候鸟监测员陈延雪相约在湿地码头见面。陈延雪平时巡护开快艇，这次拍摄因为摄制组人员比较多，他带我们乘坐的是供游客使用的游艇。把这个窗户打开哈，窗上还在滴水，昨天晚上下雨了。对，稍微会有点露水比较多一点。今天我们预测能看到什么鸟类？预测的话，那个鸥类，还有鸬鹚，还有麋鹿类的，今天都能看到。黑脸麋鹿是没问题的就是卷羽鹈鹕跟黑冠的话，这还要看运气，因为现在迁徙期已经开始了，有些部分的话都已经往北迁了。陈延雪的介绍让我们满怀期待。清晨的湿地雾气氤氲，河岸两边的芦苇荡里不时会有鸟儿飞起，打破清晨的宁静。继续前行，水面逐渐宽阔，鸟儿也越来越多。看看我身后的这个岸地上站了全都是各种各样的鸟，比较多的是苍鹭。上一次见到这个苍鹭呢，是在厦门。那厦门当地人给我讲哈，这个苍鹭有一个外号叫做老等，他们就经常会站在这个水边就看水里，就等待鱼的出现，然后去捕食，这是他们的一种这个捕食的习惯。哇，好漂亮！我们站起来看这边。在我们另一侧，数百只鸬鹚站在远处一排排木桩上，场面更为壮观。现在陈老师的船在试图让我们接近这个架子。现在我都要屏住呼吸了，我们和这些鸟类离得越来越近了。我们经常拍摄鸟类哈，我们都知道鸟类是很容易被人类的行为所惊扰的，所以这么近的距离真的是太难得了。哇，别走啊，我们不靠近了，不着急。陈老师说他们不会被我们打扰的，他们可能看到我们来，先是飞走适应一下。鸬鹚是我们常见的一种鸟类，不过一次拍摄到这么多野生鸬鹚，还是让我们感到欣喜。静静等待，鸬鹚逐渐适应了我们的存在，又陆续返回木桩。那我们看到桩上算是站满了鸬鹚，对，说明他们喜欢你们这个桩。对，这边比较近，就不需要再到那个远的地方飞出去了，就直接站在桩上面，然后下面就是水，然后就潜下去，回来之后再晒一下翅膀，然后再消化一下。要不然的话，我们这边这个树林是比较远的。为什么会有这么多鸬鹚集聚在？因为这边的一个是鱼类资源比较丰富，然后环境比较好，受外界打扰也比较少。他们吃的是什么鱼？吃的话，有研究吗？我们这边是以鲢鱼为主。鲢鱼？对，白鲢鱼为主，所以它这个基本上白鲢是海水鱼啊。淡水。对呀，这里是淡水。这里是淡水。对，上面是淡，下面是咸，还是有点盐碱。怎么理解上面淡下面咸？因为我们现在外侧是一个塘坝，塘坝给它隔断了，基本上是海水进不来的。然后从上游这个雨水下来之后，如果满下来就往外放，因为海水的比重大嘛，然后就沉在下面，然后淡水的话还是在上面一层，所以它有点分层在这里。我们远方的家栏目曾多次拍摄湿地，这次拍摄的玄门湾湿地地处乐清湾东部，与雁荡山隔湾相望。包括近海与海岸湿地、河流湿地、沼泽湿地、人工湿地4大类。在经济发达的浙江东南沿海，这片湿地对于每年往返迁徙的候鸟来说格外重要。那鸬鹚是会迁徙的？鸬鹚也迁，对。它去哪里？鸬鹚的话，一般现在是去海岛繁殖。像我们这边那个迁徙带是属于东亚至澳大利西亚这条迁徙带上面，然后像雁鸭类啊，然后恒玉类啊。包括其他一些鸟类的话是比较多的。像我们这边的明星物种黑脸琵鹭的话，它是从10月底开始迁徙，基本上到我们这边的话，10月中下旬可以看得到黑脸琵鹭影子，然后它会有部分是陆续往南边走，主要是往台湾分布比较多一点，然后其他的话往香港、广州、福建这方向走。陈延雪说，黑脸琵鹭在全球范围内数量不足8000只。非常珍惜，能看到它们让我们非常期待。
我们跟随陈延雪一起来到湿地中央的一个小岛上，这里是一个临时的隐蔽点，方便鸟类的监测。哇，这么大呀！我以为就是一个窄窄的通道。对，这里就是这边通道进来之后，然后那边一个通道，然后往那个方向去。从哪儿能看出去呢？洞都可以看出去。就这些洞里啊？对对对。我以为会有一个那样像那小窗打开。那我们就这样看吧。在隐蔽点，陈延雪拿出了自己的长焦镜头相机，搜寻对岸是否有黑脸琵鹭的身影。这是什么？金框鸻。哇，它长得好漂亮啊！就是圆圆的、肉肉的，肚子是白的，背后的羽毛是棕色的，而且它的脖子上是一圈白色的羽毛。它是长得很漂亮的一个恒鱼类，但是这样看上去，这一只它不大，它是幼鸟还是它就长这么大？就长这么大，就长这么大。对对对对。这个的数量在玄门湾多吗？这个迁徙季的时候，过境的时候还行，有一部分它是在这里繁殖的。它就在这滩涂上面下蛋了。那它在滩涂上孵化吗？对，也是在这里下在什么地方，它在哪里孵完蛋之后，它不像是其他的一些鸟类，比如说灵鸟一样，还要再哺育它。它就是说下了蛋之后，孵开了之后就可以直接走了，就跟下小鸡一样，小鸡它会直接走就带着走。金光鸻幼鸟出生就独立。对，就大的带小的。在隐蔽点耐心等待了一段时间，我们始终没有发现黑脸琵鹭的身影。陈老师告诉我们，在湿地另一处高点或许能看到它们。这是一个观鸟台是吗？对对对。像黑脸琵鹭啊，那些其他一些鸟类有时候会在这个里面，所以我们在这里设了一个高处，然后用来观鸟，可以看一看。通过望远镜，我们惊喜地发现，在不远处的岸边休憩着近100只黑脸琵鹭和白琵鹭。它们是休息在这个岸堤上吗？对，在岸堤上休息。然后你看岸堤下面有几只在活动的，应该是在觅食。黑脸琵鹭跟白琵鹭是混在一起的。混在一起的。对对，也在里面。它们平时生活在一起吗？平时也一起生活。黑脸琵鹭是国家1级保护动物。对对对对。它在这里的数量大概有多少？今年，我观察下来的话是有差不多50只左右。50只，对，算多吗？也不算多，最多的时候有那个150只左右同时出现。对。陈延雪告诉我们，玄门湾湿地公园共有11种国家1级重点保护野生动物，能将这11种珍贵鸟类的身影全都记录下来，这让他非常自豪。你来这边几年了？我来这边10年差不多了。10年，对，10年看到玄门湾这边鸟类的这个种群数量啊、种类的变化趋势是怎样的？鸟的话，我观察下来最早是120几种，然后我这几年的观察下来之后，到现在的250、60种吧。整个的一个鸟类的品种呢，就是一直在持续的一个增加。有了这么多的变化，我现在把这个鸟的照片记录下来，资料记录下来，一个是整条的迁徙带面上面的一个安全的一个节点保障，还有一个就是一个资料的积累，到了后期进行对学生的宣教，让他们去认识鸟类，然后如何去保护鸟类。所以你的工作也能唤起更多的人。他们保护鸟类，对，保护生态，对，保护自然这样的意识哈，对，让我们未来可以更好的和谐相处。玄门湾国家湿地公园是东亚至澳大利西亚迁徙路线上非常重要的中转站。为了给鸟类营造更好的居住环境，2017年，玄门湾湿地核心保护区内启动水鸟栖息地改造工程，通过鸟类生活环境营造、植被隔离林带开辟等手段，提升和保护湿地内鸟类栖息地的生态环境。从湿地返回岸边，已近中午，对岸玉环新城高楼林立，而我们身边碧波荡漾，鸟儿惬意地生活在这片湿地。这一刻，一幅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美好画卷展现在我们眼前。